呀，醒了啊，妈，再睡会儿啊，别上班去了啊，别去了，前一段累得够呛，补补觉在家啊，睡吧。瞎浪费那钱。上班了，干什么去？上班啊，快来不及了。哎，和舒心他妈谈的怎么样啊？黄瓜送去了。我跟你说，如果他喜欢，下次再进货的时候，咱给他进点别的菜。我没那么贱。别太操心。只要寒山高兴啊，只要我活着还有一口气儿，他舒心甭想地有那么高，寒山也不上那儿去，上他们家受气去。我花100块钱我买一身衣服我去见见他妈，哎呀我真贱，我活该。坐好了啊。就这样，明天你就可以来上班了。好的，谢谢，再见。再见。我是来应聘的啊，这是我的简历。哦，你是工艺美院的？是。你以前是东盛的项目首席设计师？嗯，是的。对不起，我们公司不招聘女性员工。开除了，开除了，为什么呀？我让设计的样板间坍塌了。哦，查出原因了？还没。不，那为什么开除你啊？我是首席设计师嘛。不说这个了，你怎么会到这儿来呢？那边那公司啊，要铺网线，我正准备过去呢。你以后怎么打算的？还没想好，再说吧。你赶紧去忙吧。等一会儿啊。老方啊，啊对对对对对对，是我是我是我，不，你上次让我找的那事儿还找不着啊？哎，行行行，我给你介绍一个好的设计师，真的，一准叫你满意。啊，那行，我们现在就过去。好好好，哎，你得当面谢我啊。好嘞好嘞好嘞，再见啊。哎，寒山，不，走，上车。怎么了？我啊，有一同学开了一间公司，我刚刚联系到的，我中学同学，
哎，没想这小子开了这么大一间公司，一点不比那东盛小。哦，我们边走边聊，快快快快上车。你是想介绍我做那儿的设计师是吗？是的，一准你满意啊，快走。谢谢你啊，张大哥。别跟我客气，跟我客气啥呀？那边缺人吗？好啊，把你送到，我就回来了啊。再见。小姐，见您。哦，你就是老张刚才推荐那位朋友啊？啊，是的。欢迎欢迎。您好。我和老张是从小玩大的朋友，我们之间彼此太了解了。这是我的姐妹。啊，你有什么要求啊？来，坐下说，坐下说。我没什么要求。有什么要求尽管提，要不老张该说我不善待他的朋友了。我真没什么要求，够给您添麻烦的了。没什么，老张的朋友就是我的朋友，我不会亏待你。你叫韩山？啊，是的。你在东盛工作过？我现在已经跟东盛没什么关系了。你看看这份报纸。老张是我的好朋友，他交代的事情，我说什么都应该给办，可这事儿确实有些为难。不管你多有才华，只要有一次的坍塌事件，就成了终身的名片。恐怕一般的企业不敢雇佣这样的设计师。没事，给您添麻烦了。干嘛呀？喂，啊，不是，这才几点呢？你看你，你回家，不是你回家干嘛呀？回家看寒山去，这大冷天。寒山不上班呢吗？你说再说这才几点呢？啊，他下班早着呢。那也不卖了，耗着。就是回家不卖了。哎呀，你说你这一天到晚啊，神神叨叨的。韩山是不是出什么事儿？没事，他能有什么事儿？吃，来，上来，来。韩山，韩山真没事啊？没事，啥事儿啊？哎，等等。咋的？哎呀，你干嘛呀？哎呀，我买份报纸。哎，还用你吗？赶紧坐下来。完了吗？你真是！哎，师傅，来份报纸。来，别白看啊，留一点给一鸣找个合适工作。卖房工作不好啊，还不正经干呢。你也不上心。哎，你干嘛呢？你在那发什么愣？快走啊！你往哪儿走？你痴呆了？走！这干嘛呢？这报纸写什么了？哎，你给我看看，是不是写一飞了？你这是不是有一飞的消息？你给我看看嘛！你，走，回家。
得我适合这个发型吗？这发型特别适合你。头发吗？嫂子。哎，正好把那个粥拿过来。哎，好嘞，过来。嗯。工作的事别跟爸妈讲。我知道。哎，粥来了！哎呀，这么多泡泡啊！来，妈。好吃啊，好吃。怎么样，妈？发工资了，都舍得买鱼了。没有，今天发奖金，发的不多，就是，然后就几百块。妈，您拿着。你别骗我们了。爸妈说嘛，咱们再换一个工作，这没什么了不起的嘛。天地这么大，啊，咱不是离开东胜咱就活不了。可是你呢，你每天还像过去一样啊，早上早早走，晚上晚点回，我看了心里难受。舒心他妈昨天找我谈了，我知道啊，苦了你了，寒山。我想开了，寒山，今后啊，你想怎么过就怎么过，你高兴怎么过就怎么过，妈绝不拦你，真的，妈绝不拦你。但是有一条，姓舒的人不行。你要承认，你还是妈的儿媳妇。你跟淑勋断了，好不好？
啊，你想想，韩帅，啊，咱们家这小门小户的，咱没权没势，咱怎么能攀人家姓舒的那高枝啊？不行，韩帅。可是话说回来了，他姓舒的想登我们家门也没那么容易。好了，别说了。韩山呢，是爸妈对不起你，让你受委屈。我们无能啊。爸，您别这么说，是我不好，是我做错了。是不是交男朋友了？别跟我扯这些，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？这不就一份报纸吗？哎，你策划的吧？你胡说什么呀？我干嘛要做这样的事儿？因爱生恨呗。你还挺能编故事的啊，妹妹。现在这媒体你还不知道吗？他们要想说点什么事儿，那还真能说的挺玄乎的。不过这件事儿呢，对公司没有坏处。哎，你知道他把韩山给害成什么样了？整个人掉在办公桌给人刷房子了。哼，是鲜花在哪儿都能开花。掉在办公刷房子，那说明他能干呀。哥，舒心，你回来了。你怎么变这样了？哎，妈。哥回来了，妈。舒心，你回来了。舒心，哎呀，好儿子，我就知道你待不了两天你就回来。怎么样，在外头吃饭不舒服吧？啊？怎么回事？事故原因还没有调查清楚，怎么能说是寒山的问题？你就为这件事儿回来的？你还是心里惦记着寒山啊？我们已经把人家开除了，没有必要再逼人家。我为什么为了寒山而出卖自己公司的利益啊？儿子，这么做有什么好处？舒心，我想提醒你一下，不要为了寒山失去理智了。你跑去追问媒体的消息来源，不等于是自寻烦恼吗？有些记者什么事儿都能杜撰出来。更何况这件事已经发生了，这件事情不是你干的吧？你不觉得你这样问很可笑吗？不过我可以告诉你，不是我。说真话还是说假话？当然是说真话了。说真话，我高兴。挺实在的。寒山终于可以走了，你说我能不高兴吗？我在东盛干了这么多年，我都干不过一个女的，我窝火不窝火？寒山走了，在东盛我就是老大。在设计界，我就少了一个竞争对手。我不怕你不高兴，舒总。看了这报纸，我乐了一整天。你觉得寒山的这个设计会存在样板间坍塌的隐患？
按理说不会的。那施工呢？魏工的施工？施工是按照严密的力学计算数据施工的，更不可能出问题。好，这两方面都不会出问题。可是我们的天花板呢？现在坍塌了。天花板上的所有铆钉全部松动了，这一定是人为原因造成的。而那天晚上，在样板间值班的人就是你。你怀疑我？那你不如把我也开除了吧。这不是开不开除你的问题，是你一直都嫉妒韩山，所以最有可能干这个事情的人就是你。没错，我是嫉妒韩山。他来了不到一年，就弄个首席设计师，他凭什么？但舒总，我告诉你，我在东盛干了快十年了。我就是再干十年，我戳在这也是一个男人。我不会去干那种背后涉案件、耍黑道的小人勾当。那就是说，我们的样板间一定是有人进去过，松动了所有的铆钉。而那天晚上呢，江凡，你一定是喝酒了，所以你什么都不知道。我没看见有人进样板间，我真的没喝酒。那就是出轨了。你最好再好好想想。哦，对了，王姐总是每天早上来打扫卫生，她最早来。样板间也归他打扫。王姐，早上好。早，我早点来打扫卫生。我记得你是在食堂工作呀。啊，那保洁部的人手少，我这帮他们做干点活。书包里装的是饭盒。中午带的午饭，真的，不信你看。这都是公司不要的废品。这公司不要的废品也是公司的，你说呢？是。王姐，我想问你个事情。样板间塌的那天，你来的最近，你都看见什么了？哦，对，江凡，江凡，江设计师，还看见别的了吗？袁助理，怎么回事？这些都是公司不要的东西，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只要是公司的东西，你就不能随便乱动。袁助理，舒心，你去忙吧，这我来处理就好了。王姐。下不为例啊。王姐，就光凭上一次，我完全可以开除你。你怎么不长记性呢？我上次拿的都是公司不要的东西，你可以跟我作证啊。那天你在样板间，你给我闭嘴！你听清楚了，样板间坍塌那几天，我一直在疗养院疗养。是你自己看花了眼，那天你明明在样板间啊。王姐，又这么早？早。王姐，你那天早上来，有没有看到别的什么？我看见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看见，你不知道我是瞎子呀？你那天的确是在样板间，你肯定进错了。哎，你可得给我做证明啊！好，那我就证明你盗窃公司财产。光凭这一条，我现在就可以让你走人。袁助理，王姐，
我现在想给你个机会，就当我什么都没看见。因为那天我确实是在疗养院，不在样板间。连公司的赵董都能给我做证明，难道赵董会说假话吗？田助理，王姐，我不知道你听没听明白，你说到底是赵董看花了眼，还是你看花了眼呢？我知道你不想像韩山一样失去现在这份工作，我看你这些天也挺勤快的，建议公司给你多发了一些奖金，不会嫌多吧？给我接一下董事长，我是舒心。人不在，去哪儿了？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。啊，你怎么一个人跑工地来了？那你不是找我吗？报纸上那报道您看了吗？我看了，我正想问你呢。你是样板间的负责人，样板间接二连三出了这么多的事情，不是你来问我，是我应该问你。我怀疑是公司内部的人故意破坏。那你想怎么着？我想先发表一个声明，证明韩山的设计跟这个事情没有关系，然后继续调查。那不就此地无银三百两？那不就告诉人家，我们东盛施工缺乏质量保证吗？那不让同行笑掉大牙吗？那就要想一个两全的办法，不能让韩山一个人背这个责任吗？那没办法。刘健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很自私？我不是觉得您自私，我也知道，你是在为大局着想。公司从无到有，从小到大，经历那么多的坎坎坷坷，中盛公司能有今天，那是我和你妈用血汗拼出来的。所以在公司的利益面前，任何的个人恩怨我都得让着，明白？可报纸上这个报道会毁了韩山的设计前途，我们对他应该有一个交代。关于报纸上的事儿呢，我可以以一个做父亲的人格做担保，不是公司发出去，至于是什么人发出去了，我想就不要再追究了，随他去吧。啊，我看也许问题呀还出在你身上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一个男人辛苦一生，最大的满足感不是在感情上，而是在事业上。如果一个人分不清感情和事业的关系，那么他就不能够带领这个企业继续发展，明白？刘健，见到韩山，代我向他道个歉。
黄瓜啊，黄瓜。来来啊。来柿子啊，西红柿。这黄瓜多少钱一斤？一块。便宜点吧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这大姐，你别跟咱计较了，真的。你说这老两口在这站一天容易吗？这大冷干嘛吗？哎呀，一天赚不了那几毛钱，真的。你别计较。这黄瓜也不好，挣毛钱吗？咋不好啊你？黄瓜新鲜。别那黄瓜冰镇还好。完了，这是没等那说。哎，他王姐，大妈、大爷，您在这儿买菜啊？在这儿卖呢。下班了啊？我这不过来买点菜。哦。嗨，你买啥呀？这家里这么多菜呢？来，哎，别别别。我也是花钱怼来的，你看你说的，我住你房子你都没要钱，你吃我一辈子菜我都还不过来这钱。来，拿去啊，给俩胖小子吃。你们现在已经很困难了，寒山连工作都丢了，连个工资都没有。哎，我正要问你呢，你说这到底是为啥呀？这样板间塌了又不是寒山弄的，干嘛给寒山开除？公司也就是干个杂七杂八的清洁工，那上面的事儿我也不知道，是不是有人害他呀？啊，那个女的姓袁的，给我们家打电话那个什么什么袁助理，是不是他害的？袁助理那几天没上班。韩山他怎么样了？怎么样？还能怎么样？就那样了。我跟你说，他王姐。我这可不是夸自己家孩子，就我们寒山工作这么多年，他不管他到哪儿，都是叫人表扬啊，叫人夸呀。嘿，就到你们这东盛公司，嘿，接二连三出事儿，接二连三的就开除。我就不相信这就是我们寒山的原因。这西红柿咋卖了？啊，这个西红柿啊，一块五。不是我太贵了，我给你便宜点。哎呀。不要了，不不不，咱讲讲吧，你看看你走什么呀？嗯，不要了，真的不要了。你看你，你都不说完话，真是的。这黄瓜我全要了。要，你干嘛请客呀？省得我天天出去买菜。大妈多少钱？啊，大妈，你给我称。哎呀，称什么称啊？你要就拿回去吃去吧，要什么钱？你给他装上。你们都这么不容易了，哎，你吃吧。就点黄瓜嘛，你这是这是。这几个钱吃，来来来，我来。哎，你这干什么？你看，哎哎，小王小王，哎小王，哎这可不行，曹王姐，曹王姐，哎呀，曹王姐，哎呀，这菜值不了这些钱，你看，哎呀，这是，你说这事儿闹的，这是这么点菜也不值100块钱，你。这不是变相给咱钱吗？行了，下次再碰上再还给人家呗，怎么办？哎，这事儿啊，哎，哎呦，你说天这么冷，我就想啊，寒山穿的那么少，那么单薄，是不是得给买件羽绒服啊？是得给买一件衣服。钱够吗？您慢走啊。谢谢谢谢。哎，给我打电话啊，打您电话啊。好嘞好嘞。哎，你好。哎，两位看房子的吧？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先给你们楼书，来，你们看看，来，沙盘在这边，先看看沙盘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你们先看着啊，稍等一下。哎，你们好，来，喝点水，喝点水，先看看楼书啊，稍等我一下啊。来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下啊，你看我们这个社区将来会非常好，这边是桃林，这边有钻天窑，周围还有松柏环绕，青石街铺路。反正整个社区呢，设备非常完美。哎，好，谢谢您，何不爱上自己了？哎，好，您请便，谢谢您请便啊。您看，哎，好嘞。一鸣，经理，我最近没跟别人吵架。你最近变化挺大呀。哦，嗨，我本来就不错。来，你的奖金。这个，我的。谢谢。叔叔，哦，啊，是嫌多嫌少啊？啊不，谢谢经理，谢谢经理，经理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干的。好，那你先去忙去吧。行，我忙去了，谢谢你经理啊，谢谢经理啊，谢谢。
回来，舒服，提气，挺胸，打开肩胛骨，目视前方。这时候你就要想，我是世上最美的女人。四三二一，走。喂，找我干嘛？我不是舒畅，换人了。不是舒畅，那你现在叫什么？新舒畅。疯了。好不好看吧？还行，就是有点别扭。走吧。不用了，服务员，我就要这件了，你开票去吧，啊，脱下来吧，啊，多少钱？六百。好嘞。这我穿着不大合适吧？正好，六百，开票吧，包起来啊，谢谢。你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啊，干嘛呀？干嘛呀？你这衣服是给我买的吗？我给你买衣服？啊，轮不到我呀，要买也是健身男给你买的，对。那你叫我来干嘛？我叫你来给我试衣服。你行，高一鸣。我怎么了？我就行。不是我的。哎，我的我的。哎，谢谢您先生啊。再会啊。哎，你不是给我买的，那给谁买的？你女的。女的？嗯。才几天不见就有女朋友了？哎，那女的怎么样？漂亮吗？那我一个朋友，朋友，啊，我怎么看那背影像舒家那丫头啊？不是她，真不是。我可警告你啊，咱打一辈子光棍，咱都不能沾舒家人的边儿，你听见没有？哎呦，我知道。你瞧他妈那个德行，他女儿好不到哪儿去。我知道。你是买的什么呀？啊，羽绒服。给那丫头买的？不是。哎。啊。你看怎么样？这衣服挺漂亮吧？哎呦，真不错！哎，你真不是给他买的？我真不是给他买的。那行了，那我没收了。哎，给你。回家给你嫂子穿。妈，啊，这个就是给我嫂子买的。这给你嫂子买的？我真给我嫂子买的。臭小子，你还真行哎，还能想着你嫂子，你哥真没白疼啊。大早上啊，今天早上啊，早点来，啊，好好好。哎，韩生，明天啊，你不用干具体工作了，先跟他们施工吧。真的，谢谢经理。公司规模小了一点，委屈你了。没事，那我走了啊。好，再见啊。嫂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你啊。来，嫂子，这给你。羽绒服，是我的。嗯，哪儿来的？抄的。真的假的？骗你的，这是我专门给你买的。老大，谢谢。
这怎么回事啊？是奖金。发奖金了。太把你高兴了。哎，这回你能找到女朋友了。这家里还债要紧，拿着用。傻小子。以后别乱花钱啊！这么白的衣服，我在这儿哪能穿得了啊？要不然，哎，给妈吧。哎呀，没事，嫂子，这是专门给你买的。下次我发钱啊，再给妈买。试试衣服，特别保暖，一定很合适你。但我不知道啊，你穿上看一定好看。来，试试，非常试试。嗯，好看。你觉得怎么样？